你能不能轻点？你回来了？你是不是巴不得我死外边啊？我也没那么想啊。滚蛋！哎，小张。哎。我说你穿这么立着干啥？去会网友呢？会个屁网友！我去看我妹妹去。哎，不是你妹妹长好看不得？好看的话，我就给你当妹夫呗。我妹妹是大学生，就你呀，能配得上吗？你啥意思？瞧不起我呀？哥们儿好赖不济，也是小本，为社会多做多少年贡献呢？滚一边待着去啊！好嘞，我再补个美容觉。兰总，今天你们都休息啊？啊，休息。是这样子的，我一个朋友呢，想请我帮忙，他需要几个人。那个兰总，我可能不行，我得带我闺女去医院。没关系，你先去忙忙啊。你们几个有谁想要去赚外快的？外快？兰总，咱干啥活啊？啊，我的朋友他家里需要做一些保洁工作，但是得干一天的活，工资是200块钱。我去。兰总我也去。正好没有钱上网了。哎，星光，你不去吗？我也能去啊。你当然能去啊，保洁工作可是你的专业啊。那我师傅还要叫我治颈椎呢。二舅，200块钱一天就挣回来了，颈椎哪天不能学呀？是吧？去。那我跟我师傅说一下。好，那你们就赶紧的准备准备，一会儿派车来接你们。哎，好不好？哎，宋茜，哎，看什么书？啊。瞎看，很好，养成读书的习惯，将来对你会有帮助的。好，别忘了吃早饭啊！哎哎，再见，蓝总。哎，傻子，你师傅还会治颈椎病呢？问你话呢。我不是傻子。老何还有这一手呢。就是这栋，从这上就是。李斌，晚会儿打电话哈，我来接你们。哎，二师兄，你给我拿东西。啊。哎，等着来了。哎，谁呀？哎，阿姨。啊。这是董哲佳。啊，是我们是来做保洁的。啊，我记得他。哎，好的。哎呦我去，傻子，没见过这么豪华的房子吧？哼，你见过呀？我当然在电视里边见过。废话，是啥意思啊？你见过呀？哥不是跟你们吹啊，哥也是都会见，真是不是啊？这我哎，别在这儿闹。哎，那个阿姨，你这儿有没有能遮盖这些家具的东西啊？啊，有。等着啊！哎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！林总，你不是您上次给闹的。
把这个套鞋给我了。别闹了，把这套上，鞋套啊，给。啥色的呀？黑的呀。你那啥的呀？花的。我要花的。你花啥呀？二叔，你那啥色的？黄的。我要黄的。来，给你这个，黄色符合我的气质。那个李斌要黄的，这个花的给你，适合你啊。我花的。哎，来来，你看这行不？啊，行，那个李斌，你带着大伙儿把这个沙发都干一下啊，我上楼看一眼。对，二舅，我帮你们先侦查一圈。嗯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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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走。闭眼睛。哎，不是，你说这宋琦他是干过这个是咋的呀？这你不懂，这叫真人不露相。啥呀？二兄啊，不是你干专业保洁的吗？嗯，那你怎么就不知道拿这个单子把这个家具啥都给照上点呢？曲师傅也没教我呀。啊，那这玩意儿没人教你都不会？那肯定的，肯定的，你肯定是一朵永远不开的奇葩花呀。啊，什么叫还花呀？刚才我上去看了。那个，咱这么的好不好？两个人分成一组，然后一组干楼上，一组干楼下，行不行？没问题。啊，我和二兄一组负责楼上，怎么样？那行。哎，你记住啊，上去先擦玻璃啊，然后再吸地、拖地，最后你再擦这家具啊。你背一遍我听听。就是李斌帮我记着呢，因为我们俩是一组嘛。走，走。二舅，拿这个，哦，哎，这给你啊。二舅，建琴，哎，不是，咱几点钟吃饭呢？12点吧，行不行？好嘞，开路，思密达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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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行了，这楼上的情况我是基本上摸清楚了。嗯，二兄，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选择跟你一组？不知道。想不想知道？想知道。真想知道？真想知道。你想不想牛哄哄的在寝室里边就这么的咔咔仰头就走，咔咔的就咔咔咔就你哄？想。想不想？想。那咱就得争分夺秒，在楼上就这么，咱俩就嘁咔就是干，必须啊，必须，咱俩在他俩干完之前，咱俩先干完，咱俩才能牛哄哄的从楼上咔咔就走到楼下，咔咔走回寝室就是牛。行，记住，必须，咱俩得先干完，听明白没有？听明白了。那这么的，我刚才看了，就是我负责最脏。最累的卫生间，完了你呢负责就是什么楼道啊、把手啊、地板呀、屋里边的床什么就灰啥的玻璃就擦，记住没有？记住了，就是快，来来一个，行，李白，哎呦，我不用，我完了，卫生间我也包了吧？啊，不用，不用，你等我缓一缓啊。没事，记住我刚才说话了没有？记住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就是快点干呗。来，170，来100。哎，还是干。走了。什么事儿啊？我给你叫去那几个保洁怎么样？到了没有？刚才阿姨打电话过来了，说他们到了，应该干什么了？谢谢你啊。客气什么呀？哎，对了，欣欣怎么样？还那样呗。金医生说他应该去学校了，老师却说他应该待在家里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先待两天再说吧。那个保洁费多少钱？你最后还是给欣欣请了一个狗屁心理医生，是不是？我问你保洁费多少？保洁费我已经给了。
你给算怎么回事？一个保洁费我给不就得了？快告诉我多少钱，我不想欠你钱，这是原则问题。不是你这个女人，你跟我较什么劲呢？你，啊？我不是跟你较劲，这欣欣归我管，早就已经说好的。欣欣的费用都是由我出的，一共就800块钱，你觉得值得泡汤银行吗？值得，你说吧，卡号多少？行行行，那我这么着，我把我的卡号用短信发给你，好吧？好。哦，对了，下个月14号是欣欣的生日，我想订个酒店，到时候你把欣欣一块带过来吧。小孩子过什么生日啊？要不这样吧，让阿姨做点饭，在家里吃吧。我去给她买个蛋糕。这饭店的菜油太大了，我不喜欢吃。行行行啊，你怎么说都行。就有一点啊，麻烦你提醒我一下，因为我事比较多，我怕忘了。你要忙就算了，别过了这生日。欣欣是我女儿，她的生日我怎么能不去呢？啊，行了行了，我不跟你说了，就这么着吧，再见。饭了，开饭了，开饭了，开饭了。哎呦我啊，我刚睡着是吧？嗯的，开饭了，开饭了啊。嗯的，等会儿啊。别说啊，我看到是个惊喜。不是，你怎么不喊我吃饭呢？哎呦，我去了。哎，别在那儿吃，别在那儿吃，那菜上净油，溅到沙发上怎么办呢？不行，不行，不行。去餐厅吃吧。哎，这餐厅也不行，你看那椅子都是白的。哎呀，你看这油啊，滴滴答答的，你瞅瞅。来，我给你找地方。来，你看。哎，就在这儿吃吧，好不好？还好，收拾啊！吃吧吃吧，开饭了，饿了。吃啊，过来吃啊，饭。这是菜，吃吧，过来，赶紧吃。走，吃饭去。走。这凭啥呀？咱还蹲门口吃，咱狗啊？咱还不赶他走，真的。就这人家，人家要是真养个小狗，那小尾巴一摇往主人怀里边一钻，我的妈呀，那就得小宝贝儿啊，儿子，咱吃个火腿肠吧。咱啥呀？咱就是个穷打工的，连狗都不如。哼，这家给个大惊喜，饭没法吃。嗯，怎么没法吃了？挺好吃的，还有肉呢。哼。不是我说，二师兄，我挺佩服你啊！你是真是一有犯傻的机会，你就不放过呀！我说，快点吃呗，一会儿还得干活呢。还干个屁呀！老子要不是看蓝总面子上，早拍屁股走人，还给他干。你说我可不懂，我是冲他200块钱现大洋来的。200块钱现大洋，我能上多少网啊？行了，别废话了，赶紧吃饭，吃完饭赶紧干活。干活赶紧走人，这破地一分钟都不想待。200块，
人都吃了一半啊。啥呢，大包子？不是啊，我怕你们一会儿饿了，我挺好的饭不吃了干啥呀？浪费是吧？嗯，那没。我告诉你，有的时候，特别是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浪费是必须的。只有像你这样的奇葩，一辈子你都不懂浪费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我说的太深奥了，你没听懂是不是？嗯，就是你没心没肺。干活吧，哥啊！嗯，咱们早上来的时候，我跟你说什么来着？就是抓紧时间干活，要领，快，就是快，快，200块。嗯，情绪，嗯，情绪提上来，嗯，主要是我的情绪，干干干！哎呀，还是有钱好啊！你看人家桌子多好多气呗，你看上边摆的东西，太讲究。你看咱宿舍摆的，全一些破象棋呀、破酒瓶啊啥的，这真没法比。哎，宋琪，那你看看这啥说这是啊？这都英文呢。有什么呀？不就破碎的冰吗？谁没看过？不是你能看懂上边的字啊？有什么看不懂的？哎，那我在寝室咋没看你看过这玩意儿呢？早就看过了。哎呀妈呀，这是古董吧？哎，放下放下放下！不是我看看咋的？给我喊啥？你再不放下，人家一会儿把你当贼了。什么破玩意儿！我跟你说，这在我们家，在你家咋的？咋不咋地，赶紧干活吧。哎哎，你扣着它干啥呀？哎呀，不用，谁家还没有点灰呢？我都看完了，就差这个门了。你赶紧的把它收拾了，完了咱俩把那小屋的战场打扫了啊！嗯呐，老规矩，我收拾卫生间，快啊！嗯呐。有什么？哎呀，是欣欣呐，把门反锁上了。看看，你看看这孩子啊。那个叫欣欣是吧？嗯嗯。没事，我来。欣欣，那个，你把门打开，让大哥哥帮你打扫卫生，好不好？你走开。没事儿。欣欣，那个哥哥跟你说啊。老师特别喜欢听话的小朋友，然后老师呢更喜欢爱讲卫生的小朋友。你把门打开，让大哥哥帮你打扫，好不好？我不要。哎呀，欣欣，好孩子，我是阿姨，把门打开，叫大哥哥给你收拾收拾卫生啊。你走开！哎呦我的妈！得，这个屋甭打扫了。等那个主任回来，我跟他说说多少扣你们点钱得了。啊，那不用阿姨，那个嗯，这么的不用，我搞定他行不行？行行，你看着怎么办？走走，二叔，走走走，来。那个你现在是最有亲和力的人了，上。我不行。你行。我相信你行，你也一定要相信你自己行，听没有？去吧。不是我那是我出一道题，10秒钟你要是答不上来的话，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，听没有？啊，不是啊，是如果有个城堡，里边住的既不是王子也不是公主，请回答里边住的什么人？请回答。一个城堡住的也不是公主，也不是王子，那住的是他奶？不对，那就是他妈。完了，再不就是他哥带着他嫂子，完俩侄女啥的，错。那是啥呀？是如果。
正确。哎，怎么是如果呢？就是如果有个城堡，就是城堡的主人是如果，懂吗？啊，接城接城接城啊！整整啥呀？嘘！哎呀，你这种态度呢，怎么还不服气是不是？我啊，那个欣欣出道题，那个这大哥哥肯定不会。我从前有一艘船，能坐20人，为什么坐了10个人就沉下去了？啊，啊，就是一条船，能坐20人吧，就坐10个人就沉了。啥呀？啥呀？啊，是不是船漏了？错。那就是是不是东西装多了，完了沉了？错。那是不是风大给刮翻了？哎呀，错。啊，知道了，就是从天上掉块大石头，咔嚓把船给砸沉了。哎呀，你可真笨，船是潜水艇。啥叫潜水艇啊？就是能在水里走的东西。啊，就是。船就是那啥水底下走的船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潜水艇，你太厉害了！那小妹妹，那这样行不行？就是我进去干活，完我一边干活，你一边给我出题，行不行？不行，除非你再答对我一道题。那行，那你说吧。同一天生的小孩，啊，长得一模一样，却不是双胞胎，为什么？啊，就是同一天的小孩长得还一样，完还不是双胞胎，啊，不是一个妈生的。错，是一个妈生的。那是啥呀？限时10秒钟。一、二、啊、三、四、五。玻璃都擦完了。六。七啊，知道了，三胞胎。回答正确，进来吧。不许动。嗯。那小妹妹，我先擦窗户，行不行？反正你不动我东西就行。嗯呐，哟，真准呐！哎呀，太准了！哎，哎，我从这儿过去。哎呀，嗯，小妹妹，你叫欣欣呢，我叫耿星光。哎，就是你那个急转弯的题咋会那么多呢？搁哪儿学的？书上呗，这个也是。怎么，你想看？给你。哎哎，哦，这书上还有这些东西呢。怪不得你那么厉害，原来你是个读书大王啊！给你放床上了啊！哎，嗨，小侠女，二师兄，我看咱俩绝对比楼下干得快，就这屋是吗？这屋咋不收拾呢？不许动！不许动！不动，大哥哥咋帮你打扫房间呀？是不是啊？不许动！不许动！哎呀，大王让你动，你再动；大王不让你动，你就先别动啊！有啥呀？
现在小朋友这表达方式都这么奔放，是不是啊？没事，胳膊收拾啊。不许动，不许你动东西，走，走，哎，不允许你到房间，走。注意，跟光你，不，他疯你也跟他一块疯，你又嘀咕啥呀？不，行啊，那这屋你就收拾啊，我就不管了。你整吧，你就自己搁这整吧。哎，欣欣，你再给我出个转弯题呗。那好吧。在飞机上看到地下像蚂蚁的东西是什么？这个我知道，是人。错。啊，那是牛。错。啊，那就是羊，羊比牛小。错。啊，那是啥呀？是蚂蚁，因为飞机还没起飞。哦，哦，飞机还没起飞呢。那蚂蚁可不就是蚂蚁咋的？你真厉害你！哎呀，怪不得是大王啊！慢点啊！哎呦，整怎么样了呀？快完了。我先来试杀试杀你们整的这都如何了？我上边那是快干完了。他呢？让小丫头给扣下了。我那真就快干完了，我就寻思我俩跟他打赌呢，咔咔的，我牛哄哄的在你们俩面前就是走就是玩，完了这回不行了，小丫头不让干，还揍，耿星光还揍来的呢。啊！这家伙回头一定会收拾的。我那什么，我累了，我干太累了，我躺一会儿。欣欣呐，我想给你收拾收拾地下，要不然来回一走，给你踩坏了那东西。那好吧。那，我给你拾掇拾掇啊，书给你归置归置。哎，这个，这个，哎，欣欣。就是这个飞机一辆一辆的，它能飞吗？当然了。那怎么飞呀？你等着。我哦，拿着。啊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可凉快了，像电风扇似的。哎，太好了，还能快吗？能。哎呀，哎呦，太好玩了。你知道吗？你松手它还能飞呢。我松手就能飞吗？啊，真假的？啊，我可松手了啊！啊，给，哎哎哎！欣欣，闭嘴！咋的了？这是？我走之前怎么跟你说的？啊，我是不是让你在家里把玩具收好？你是大孩子了，不是小孩子了，你能不能听听话？能不能让我省省气啊？我不想上。要说李斌，这事怪你啊！你赶紧把耿继光叫来，要不是因为他，咱早走了。至于碰他吗？他活该。再说了，就我跟你说，那孩可厉害了，他妈那就是网上传说中的虎妈，那谁去？谁不去？你让妈妈怎么办？你才愿意？赶紧收！我不收！必须收！大王，那我替你收。没你事儿，一边待着去。
我，哎，你给我送少爷！哎呀！哎，你还站着干什么？他们走开！小妹妹哭的老可怜了，咋回事？侠女和侠女他妈干起来了？那小妹妹哭的老可怜了，哭的，你干完了吗？就是小妹妹哭的可可怜了。哎，哎呀，行，哎呀，干完咱就走吧，收拾东西啊，走，收拾东西。哎，先别走，哎，等一会儿，哎，欣欣妈，他们要走了。你看看那东西是不是查一查，看看缺啥少啥呗？完了再让他们走啊！没事，让他们走吧。不是，那你说他们忙完了走了，完了到时候丢了少了的，你说我承担不起这责任呢？这个不是阿姨，你说这话是啥意思呀？你的意思是我们几个拿你们家东西了？我没说你拿我们家东西，我就说这么大个家当，我一人看不过来。不是你这意思，不就是说我们偷你们东西了吗？哎，怎么的？阿姨，要不这么的，阿姨行不行？那个，你打电话，赶紧报警。你要不好意思，帮我帮你打110。哎，欣欣妈呀，你看这事怎么办呢？啊，阿姨啊，让他们走吧，他们是老贺介绍来的，我相信他们应该没问题的。行了，欣欣他妈都说让你们走了，走吧，算你们幸运。哎呀，别，我还是打110，让他给你说说。来，哎，你这小伙子怎么没完没了了？是不是？没听着欣欣他妈说叫你们走嘛？那就走了得了呗，就走了呗，真是的。走吧。哎，何晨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走，你干啥呢？不是可哭的，你多可怜呢！可怜跟你有啥关系啊？咱是个来打扫卫生的，咱那活干完了，咱走。别那么撵，咱们走吧，快点。哎呀，可哭的多可怜，走。小妹妹哭得那么厉害，也不知道现在好还是没好。怎么了？又有什么烦心事儿啊？没有。西餐啊，不合我胃口。我看上你没胃口的不是西餐，是董哲吧？别瞎琢磨了，行不行啊？我没瞎琢磨，我是关心你。反正你们女人想什么呀，我这辈子是搞不懂啊。完了，看来我是猜对了。说吧，董哲又怎么你了？董哲家里啊有个保姆，做饭还可以，收拾卫生啊那是一塌糊涂。我好心好意的给董哲家介绍几个保洁的，嗯，你猜他说什么？嗯，他说我把他们家搞得一塌糊涂。典型的费力不讨好，都多少回了，你记不住啊？那怎么办？哎，知道我们管你这样的男人叫什么吗？苦力。狐狸人还拿点微薄的糊口钱呢，像你们这样啊，叫顶雷的。顶雷？嗯，什么意思？天上打雷了，大家没处躲，所以就趴在地上。可是你们呢，就站着，专门给大家顶雷，还心甘情愿。我们傻呗。说你们傻，那是降低你们的品位。我看啊，你们这是毫无原则的仗义。原则上讲，你跟董哲没有任何关系了，是吧？没有。以后也不会前缘再续了，是吧？不可能啊！可是每次他给你打电话，你都屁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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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跑过去。谁屁颠屁颠跑过去了？啊，不是屁颠屁颠的。
我看你是陷入了大男人英雄主义的情怀，无法自拔。这事我得管，那事我得管，什么事我都得管。哎呦，忙死我了，对不对？喂，你说话方便吗？说吧，方便。上次我跟你说的那个心理医生，金医生，已经给孩子约上了，但是医生说得让咱们两个人跟孩子一起去。什么时候？下周一。下周一啊？怎么了？你很为难吗？我得安排安排。你平时不关心欣欣就算了。你能不能在这个时候不要再推脱呢？我没说推脱呀，我只是说安排安排呀，对不对？你算了吧你，你当我不明白呀？什么叫安排安排呀？你喝酒、泡澡、唱 KTV 你不用安排，你陪的那个人逛街、吃饭、看电影你不用安排，你现在陪着姑娘看个病你就要安排，你太不像话了，贺子鹏！不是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呢？啊，我这么大一公司，大周一的有多少事儿啊？我不得安排安排，说我不关心女儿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，我是让你把欣欣给我送过来，你肯吗？我带给你，你照顾得了她吗？那是因为欣欣不在我身边，欣欣要在我身边，我肯定照顾她。你算了吧你，以前我跟欣欣天天在家，你回过家吗？你一个月能回家几天？行了行了，我不跟你争了啊。下周一，我去接你们，我开车去接，怎么样？用不着你接。下周一3点。到时候你别迟到啊！行行行行行，怎么都行。我会把地址发到你手机上，就这样吧。哟，屁颠屁颠的回来了，这次又顶什么雷呀？不是这不是董哲的事儿啊，这是欣欣的事儿。欣欣是我女儿，这我总得管吧。先生，小心地滑。先生，请慢走。哎，我说傻子，差不多行了。我发现咱们热带雨林上上下下所有人，就包括蓝总都算上了。你这干活算是最认真的，可你赚钱也是最少的，这不公平啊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很公平啊。任经理，赚钱靠的是综合素质，光认真没有用。哎，对对对。你看沈经理说的多对呀、啊，你得记住沈经理讲这话啊，光认真没有用，得提高素质，是不是沈经理？城里有城里的规矩，这个规矩很严酷，而且不讲道理。你起点太低了，就算你再努力，最后也就是回家放养。对。这是什么吗？这不是口香糖吗？你们家口香糖转着圈抹呀？是，我边卡着也边琢磨来的。耿星光这样的人，就是特别耿直，特别善良，拾金不昧，乐于助人吧。在你困难的时候，无论他有没有那个能力吧，关键是有那份心，一叫他就能来。他活得特别快乐，他不会像其他人一样去谋私谋利，他的幸福不是来源于别人对他的肯定，而是来源于自己内心的满足。是傻子不傻呀？我个人认为他是傻的。我觉得他不傻。傻？傻的太天真了。我觉得他不傻，挺傻的。不傻，他也不。
烂，星光灿烂，星光灿烂，星光灿烂，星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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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闪耀。太多梦想早已沦为笑谈，太多良心陷于身体腐烂，太多人聪明倒不在付出真情感，太多矫情只是为了交换，太多事情为何偏偏要你管，太多麻烦明明和你无关。